人生没有捷径，一个汗珠摔八瓣挣钱，才能踏踏实实过日子，才能堂堂正正的活着。还有你刚才说，每天挣块八毛，养活活动串子的话，我也不同意。是，我们现在的日子还是很难，但是我觉得它给了我们每个人晋升的机会。 人们不会再用阶级、家庭出身的眼光去评判你，而是靠自己的能力。你可以读书，可以工作，可以挣钱，可以做买卖。只要你努力，一定可以找到属于你自己的位置。黑子，你是有点小聪明，可是这点小聪明会害了你。 那批货留在海关，就当丢海里了。所有事儿到此为止。春山，我天哥不知道这事儿，你别告诉他行吗？ 别看了，走吧。你让我再待会儿吧。再看，不也是没了吗？从小，我就羡慕你们这些穿着军装的人，能穿军装，受人尊敬。自从我知道我也能穿军装的那天起， 我激动了好几天都没睡着觉，你一定理解不了那种突然有了归属的感动。在这拉琴的每一天，我哭过，也笑过，被批评过，也被认可过。现在他突然没了，我就像是没了家一样。怎么会没有家了呢？ 咱们家不就是你家吗？那不一样。走吧。 要好好努力，嗯，我一定不辜负您的信任。回去好好准备吧，还是要以你们的具体表现为准。这一次的新兵汇演，好好努力。是。红玲，你选上了，你选上了，以后看谁还说你没本事，咱就把这张节目单甩过去。别人爱怎么说怎么说呗，我自个儿知道自个儿什么样的就行。 Thank you.
哎，回来了。嗯，快来坐下吃饭。鲫鱼豆腐汤，你最爱吃的，快坐下吃饭。你今儿下班这么早啊？是啊，我这平时太忙了，都多久没给我媳妇儿做饭了，内心甚是惶恐。今儿星期天，说什么也不加班了，就讨我媳妇儿欢心。整个家中陷入一种异样的平静，就好像关于孩子的争执都没有发生过。可这种平静却让叶芳感到不安，她越来越看不透这个枕边人了。我啊，就爱在这天天日夜商店里买东西，多方便呀。是啊，燕秋他们做生意又这么实诚。给您，你看这个油菜多新鲜，1.58元。哎，收您1.5元。哎，好好，我们这生意好啊，也多亏了你们老主顾愿意光顾，谢谢您啊。这不应该的吧？走了啊。哎，改天再来啊。哎，燕秋啊，哎，给我称一下。哎，来。哎，燕秋啊，你们俩也该有个孩子了吧？要注意身子啊，可别累着啊。哎，我跟你说呀，哎，外头有个红螺丝特别灵。我家小姑子啊，去年去求的，上个月啊就生了个大胖小子，生儿子好呀，养儿防老。现在啊，生儿生女都一样。多少钱？哎，一共是2块，给你。行，我再给你多拿一个。好嘞，谢了。哎，没客气。哎，好嘞。燕秋姐。哟，佩子来了。啊。天在里边点货呢，赶紧进去吧。啊，行。哟，来了，来了哥。盘货呢？哎，货哪还没消息吧？没有。哎呦，不是我说你，这回啊真是你不对。那会儿人天生长得就好看，又爱打凹翅，那有人招的不是很正常吗？你别太狭隘，老猜忌人家，人家心里头就你一人。他说这不是封建社会了，当个模特怎么了？当模特那是时髦，另外还能贴补点家用不是？家都没了，还贴补什么呀？可咱不聊了。老爷们儿拿得起，咱就能放得下，是吧？但我还真放不下。你放不下也得放下，你必须好好经营自己的生活。你这么着，或者回来了，你才有条件弥补人家。那批烟怎么着了？这可断货了啊！啊，对了，那个烟，哥，你再等一阵，这最近有点小问题。谁也不能一口吃个胖子啊！咱那钱一点点挣。嗯，嗯，嗯，怎么了？没事儿。你说。没事儿，我就说你待着吧，我走了啊。我真没事儿啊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没事儿。你忙着吧，走了哥，走。慢点啊！啊，走了。孩子哥，天儿哥怎么说啊？哥，你没跟天儿哥说吗？哥，那可是平儿的保命钱呀！当时为了凑这笔货款，平儿可是借了高利贷的，现在货被卡住了，钱还不上，平儿已经让人揍了一顿了。人家可说了啊，这可是轻的，要是再不还钱，他们就要废了平儿一只手。哥。我跟天儿哥说去，没事没事啊，不着急啊。不，哥，你别去打扰天儿哥，我想办法啊。平哥，
过奖吧。哎呦！哎，同志，你找谁啊？啊，我找肖春生，那是我大哥啊。哦，你找肖组长有什么事儿？啊，没事儿，就家里的事儿。行，那你等会儿啊，我给你进架子去啊。哎哎，同志，没事儿，不用叫，不用叫。没别的大事儿，我看这缉私队也挺忙的，就不麻烦您了。我就在这等他下班就行。谢谢你啊，辛苦辛苦。陈红军儿，陈处长，刚才打老远啊，看这身影就眼熟，没想到还真是你啊！你怎么在这儿？哎，真有点事儿，想请你给帮个忙。有事儿回头再说吧，这儿有公务呢，挺忙的啊。陈处长，择日不如撞日，哎，正好我也没吃饭呢。我跟你说啊，我最近啊，只要一饿着，我这个伤口啊，你看，就容易疼。哎，正好我打听打听，像你们这个处长伤人这事儿，要是让你单位知道了，你能受处分什么的吗？跟我进来。哎，你先请。来，陈处长。您也吃，说吧，找我什么事儿？哎呀，当官就是好啊，架子真足。哎，你说老天爷也是不公平啊！哎，就我这么一个受害者，现在这老婆也跑了。一穷二白，你这施害的倒是平步青云，高官得坐，骏马得骑啊！黑子，咱们俩那笔账可早就清了啊！陈处长，你真好意思说呀？啊？你是伤了手了，你是瞎了眼了，啊！当然了，你要是承认还是肖春生的一条哈巴狗，那我没什么可说的。毕竟嘛，主人呢都付出代价了，谁跟狗过不去？陈红军，你要不想我再去公安局重新立案？追究你的责任，把你闹得身败名裂，把乌纱帽丢了。你最好听我说完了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特简单，陈处长，我有一批货呀，在海关被扣了，我就是想请您啊，帮个忙。跟我来吧。
哟，这够麻利的，全都码好了。啊，哥，你说缺货了，我能不赶紧补吗？我看你这怎么还蔫了吧唧的？嗨，累着了。还是因为小慧那事儿吧，哥，咱不提了。孩子，有什么事儿，一定跟我说。哎，没事儿，想开点儿啊。这笔单子不好做，得亏咱哥几个同心协力。把钱都收好。平哥，这2000你拿着。黑子哥，先把高利贷还了。哥，对不起你，你受委屈了。但你们相信我，以后有我黑子在，哥几个再也不用为钱发愁了。咱门那儿打开了，以后大把的钱咱就猫着腰捡。黑子哥，出事了！不许动！队长，队长，老师长，队长，队长，老师长，说什么呢？老实点！肖组长，跟我们走一趟。稍等。走吧。郭黑子，您认识吗？认识。朋友？是，是很多年的朋友。啊，这样，我们接到了举报，郭黑子打着你的名义，打通了海关仓库的管理人员，擅自私放海关扣留的物品，有这事儿吗？他之前确实找过我，说他有一批货被扣在了海关，想让我帮忙。不过，在我打听到是走私之后，我就明确地拒绝他了。可是，据我们调查，郭黑子仓库的出货单，每一张上面都有你的盖章，这你怎么解释？这个，你们可以看一下。所有我批过的单子，我都会留底儿，而且上面都会有我的编号。如果你们不相信的话，可以向海关核实，一张都不会少。至于你们手上的单子是怎么回事儿，我也很想知道。我希望你们查清楚之后，可以给我一个答复。好，这些单据啊，我们都会一一的去核查，后面如果需要进一步的调查，还需要你积极配合。随时。好。进。哟。这来了怎么也不说一声啊？我正准备找一时间当面去致谢呢。感谢您对于我们工作上的监督。哎呦，陈处，您可太客气了。作为公民，这不应该的吗？请坐。
你说这黑子不会乱说话吧？你到底要干什么呀？特简单，陈处长，我有一批货呀，在海关被扣了，我就是想请您啊，帮个忙。礼尚有。你说吧，你想让我干什么？你别误会，我不但没有恶意，而且我还想帮你。你说，海关的货可以搞定，你走私的生意也不会受任何影响，而且你还可以继续带着你手下的小弟在外边吃香的喝辣的。只是以后在外边不能打着陈处长的名义，而是肖春生。你了解他，他在这个位置上挡了太多人的财路，找你来就是想请他换一座庙。你也知道，我李尚游是个讲道理的人，最希望以和平的方式解决问题。但是，总有那么一些人喜欢蛮干，这就对肖春生有点危险。帮着我们，也是在帮他，不是吗？放心，如果事情顺利的话，任何人都不会有损失。这件事情办完以后，我让你见你想见的人。当然了，如果你不遵守承诺的话，你就永远也见不到他了。那这小慧儿还真在你手里啊？一个女人能有这么大的威力吗？想找机会弥补自己曾经亏欠过的女人。回来啦，准备吃饭。哎，干什么？赶紧吃饭。一会儿你洗碗，做饭不刷碗，这是规矩。小梅，我今儿能喝点酒吗？
事儿？昨儿黑子被抓了，走私。他前几天来找过我，说有一批货扣在了海关，我没帮他办。看来他找了其他人，不过那个给他递条子的人黑子没有招，我们单位排查也没有结果。像我们这样的科员，手里的章能接触到的人有限，谁碰过都能查得出来。这事儿没有结果，就说明问题出在了上面。黑子能认识上面的什么人啊？他这事儿没这么简单。春生，你要是不想干了，咱们就不去了，我养你。那我不成吃软饭的了。我说的是真的，咱们之前不是说过吗？去海关缉私组只是一个临时过渡，也许现在是时候重新开始了。我想想。吃软饭也得有吃软饭的自觉，给你个机会先练习一下啊。那您想吃哪道啊？知道了，你先去忙。哎，好的。肖春生本以为是黑子的事情东窗事发，但又隐隐觉得不是。提拔肖春生同志，我问心无愧。我认为举报的人就是无中生有、空穴来风，这就是赤裸裸的在污蔑。陈处长，我们会进一步调查，请你随时配合。好，我一定配合。纪检调查结果公布，陈红军因为管理不善受到了批评，但他好像并不在意，因为困扰他多年的绊脚石终于要被踢走了。我想请李总帮个忙。他们还扯远了，能为陈处效劳，上有绝不含糊。也不是为了我，还是为了工作。说，你再写一封举报信吧，给我们上级的纪检部门。这回又想办谁呀？我。你就举报我，任人唯亲，提拔肖春生，纵容他包庇走私。
回来了。啊，回来了。哎，对了，过两天我打算去趟外地，你去吗？去做什么呀？跑跑市场，做做调查。虽说决定了回来做生意，我也不能一窍不通就撸袖子干呀。我准备花些时间看看市场情况。乐团的考核结果还没出来呢，而且你要做的事儿我也不懂，我还是在家等你吧。都行，随你便。主任哥，这事儿啊，你千万别放在心上啊。我提拔你，那是因为你的个人能力强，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，谁也说不出来一个不字。而且从程序上也是合理、合法、合规的，我不怕他们查我，真的。至于黑子那些事儿，你说咱们这么多年兄弟了，我能不了解你吗？肯定跟你没有任何关系。来，玉儿，我今儿不叫你陈处长，叫你红圈。春生哥，你这是哪儿的话呀？无论到什么时候，我在你面前永远是红圈。红圈啊，我这段时间在海关给你带来不少麻烦，你也知道。哥这个人性子直，有什么让你不舒服了，你都包涵啊。记忆里还觉得你就是那个跟着我和国华屁股后面跑的那小孩儿，这一转眼你都独当一面了。我还是那句话，你永远的是我大哥。红娟儿，我们都是成年人，按理说呢，我不应该再跟你啰嗦了，可是请你理解一个当哥的心。我今天再多跟你啰嗦一嘴，红娟儿，聪明人怕走弯路。以后海关你好好把关，嗯。兄弟，我已经决定了。会从海关辞职。来，喝酒，不醉不归。当陈红军终于成功把萧春生赶走的时候，他感到的不是轻松，而是惆怅。他终于开始独自去承担许多事，无论好的、坏的。虽然他怀念过去的日子，但他知道，自己必须走向更高的位置。
喂。哦，请问是李总这里吧？哦，是这样的，我是海关陈处长的爱人，他有一本工作笔记找不到了，交代我打电话问问是不是落你们那儿了。哦，好，麻烦了。喂，没有啊。哦，那我找找别的地儿。红军儿他不是最近经常去你们那儿吗？所以我以为就……啊，没事没事。哎，对了，红军儿最后一次去你们那儿是什么时候来着？我有点记不清了。昨天？哦，对对对，我想起来了。嗯，好，谢谢啊。走了，组长慢走，慢走，保重。春生，想什么呢？这么入神？没想什么，就是最近太累了。肖春生同志，你可仔细掂量好了，有什么心里话？还不能跟我说，真没什么大事儿，我就感慨一下。你说这时代变得越来越好了，为什么大家的生活却好像过得不如以前？就连兄弟之间的关系也没那么近了。红军好像变了一个人，国华回北京都没告诉我。走吧。哟，洗衣服了。